其实如果就长途旅游跟短途的这个短程的旅行来说，在占星学里面刚好就是由我们的射手跟双子这个对宫的两个星座去管。双子他因为对于很多事情是很好奇的，所以也就是说他对于到处走走他倒是不排斥，可是双子他就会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是说他怕太久无聊了，然后再来就是他比较会觉得有趣的东西太多了，还要四处去看看。对，然后还有就是他会觉得如果不有趣了那我就不要了。所以双子宫他其实管的是短期的旅游。我们的九宫也就是射手座掌管的那个宫位里面，如果说是刚好就是例如说有什么双鱼、宝瓶、射手这一类，他们比较不会有太多的一个纠结固执或执着的一种类型的星座的话，你可能对于长期旅游的这个适应度会比较高。然后再加上如果在你的九宫里面有例如说金星啊、月亮啊或者是水星啊这类的一个星座，或者是甚至可能太阳在里面的话，你就会对于长途旅游这件事情有更多的兴趣，或者是说你觉得这就是我人生的目的，我不断是久，而且我要融入当地的生活，因为我要看看说是什么样的风土民情造就了他这样的法律，造就了他这样的文化。射手管的是这种他比较喜欢去冒险，对，冒险或者是追我们一直在讲的旅行的意义，然后还有就是离家很远这个部分。所以当你说什么星座很适合的时候，其实我首先的就是这两个星座会先挑出来。